绅士的状况，大概讲一下。如果你对我们实验室，你有对这个有兴趣的话，欢迎到我们实验室。这一支300万，厂商给我们，然后上面是可以放不同物体，所以这支大概这个月内会进来，它上面有机械手背，这样整个他说300万给我们，那他两个会互动，就那个自走车跟自走车会互相沟通。那这是晶圆片，里面是一片一片的晶圆片，会两个沟通，他会走过来。那这是公司要的，我不是要，我不是这边不止做，那这是摄影机，他会去判断这个位置，去吧。所以两个沟通把它抓住，所以你如果对这个包括自走车上面有雷达有 stereo 这个还要整合，对这个有兴趣也可以到我们实验室。这我们已经有在做，之后之前用一支比较笨的20000多，现在是这个这整组是300万，这上面是一片一片晶圆片。那我们事实上不是。这是一个场域，但是后面这是物流。我们有一个是做物流，是物流会放这放架子，所以那这上面是这也是物流。那这有机械手臂会这样子，另外一只机械手臂我们已经在用，就是另外一只机械手臂在上面走，拿去把物流的东西取出来。那这下面这是搬运，那这个是物流。这边是物流的，它从这有时候100多公尺物流走，它会掉下来，就是你 QR code 扫到就会掉下来，掉下来以后，这只会把那个东西把它要储存起来，储存到这边或是送到车子上面去，这样子。我对这个有游戏，那我们是让它一个应用，到时候会在系上那边，我们是希望它会建立地图。对这些有兴趣，就会跟 ROS 结合。那我们不做机械，什么都买，就是只要硬体东西几乎都买了。那我们也会做嵌入式的deep learning， 嵌入式 NVIDIA 嵌入式版做 deep learning。那这个是我们目前做的比较笨的。那上面有只雷达，所以它里面左边建立地图，实验室出去，然后它里面走，所以会把这些我们做的东西会移植到它有视，我们有视觉有雷达，所以它里面走会开始建立这个。那红色2点是你的那个学生的脚被扫描到了，所以红色这2点是脚，所以它会把整个场域不同楼层场域，它会把它扫描成。是2D， 那是我现在做3D 的地图。那这个会就是这个会，这次就不要用了，会把里面的 sensor 移到刚刚那一只，刚那一只没什么 sensor， 我把它移过去做结合，继续做。所以这个已经有做一些了，就是你有对这有兴趣，欢迎交流。然后我还有一个希望是做到成大的医院里面去啊，这样可能还要再请教他医师是不是有需要帮他们把这个架。上面架一个也是 notebook， 然后走出去，因为我专长都在视觉嘛，雷达这些，然后走出去，他可以认识病房，到病房里面去跟病人做互动，那只要看到病人，那个人就会把那个 remote 打开，所以医生或是护理师可以在他的某个地方可以跟他做互动，他可以把采样，就是病人叫他撒泡尿带回来。放在上面就回来这样子，所以我们是希望这个会用到跟成大医院那边也做一些结合，不知道他们需不需要。他们有需要跟我，他们是说有需要是做什么的？是说那个成大医院那边有那个配菜、主菜，然后分卡路里，他希望说不要再人在那边每个人，然后希望放几只鸡的手背，然后每只鸡都是放大菜，然后被当你的。啊，这个这也有，可是他说这个，他们说这个他们最需要，营养部的那个
锅主人，我说李老师有没有帮我取代这些打菜的那个阿姨，他很辛苦，他戴口罩，接手费打得又足又好，又可以拿出来的。三年前他跟我讲，所以你要对这种属于深色啊，对这种东西，就是我们后面的主题，要会做这个，再来又持续做的。那另外一个主题会做是，你们如果对肺癌有兴趣的话，把2D、3D、CT， 因为肺癌目前好像是台湾那个癌症就是最死亡率最高的样子，第一名的样子。所以我们做一些做科学上做一些有意义的东西。那有跟我们有跟医生合作，但是团队会在增加，因为资金可能会应该会进来，就企业界愿意投资进来。那这边实际上我说可以做2D、3D 重建，就很多题目可以做。那我之前有一位学生也是做这个，他是第一代，我实际上是做两年多了，他是第一代是做一点点。他做完以后，因为他是做那个癌症，算是这个 detection 跟 segmentation 的技术，重点是核心技术。那他做完以后，就我们自工自己毕业，他现在在 Google， 那时候 Google 年薪145万，然后15几年，在 Google 年薪145万，签约金好像100万。台湾公众然后每场签约 ，Google 签约金嘛，签约拿门票这样子，是吧？现在在印尼大老远工作，他梦想是要去美国工作，就在台湾，他说希望明年，因为面试他问他能不能去美国工作，他说这边表现好就可以去美国工作，所以他预计2-3年就申请到美国工作去。所以我说虽然做这些，但是这些都很实际的。那另外有两位学姐。我去那个宏达店做那个他们新的 AR， 他有 VR 跟 AR， 他属于 AR， 那个年薪120万的东西，就做一些 AR， 属于他实际上也是做 Vision 这一块，所以像 AR 就上面的 AR 东西。所以我对主要是这两个需要扩充的，那做一些3D 用 CT 嘛 ，3D 重建的东西，这属于医学那一边。那其他我还其实是比较大，所以其他还有一些领域我们还是需要的，像嵌入式系统学长要毕业的，那刚物流接手费那个持续也需要的。我是有五个名额，但是通常还叫外籍生那些大概一届有八个到十个，八个到十个，有兴趣可以跟我谈一谈。好，那是我们实验室的状况。讲那个 OpenCV 的，今天要讲 OpenCV 的部分。我们第五章、第六章讲完了嘛？那今天会讲，主要是在7、8章这边。那基本上，第七章就是一个 history， 就在193页这里。那可能我可能会整个用白板来解释，然后重点我都帮你画了。好，那这个你在我把整个起来讲了，然后你看我的白板，那这个就你再回去再看，用白板讲比较完整。那今天最主要讲的是，我们之前讲的是，就相似度的东西。说追踪 detection tracking 的一个命题，最主要是相似度。就是 similarity。就相似度的量测。这大家提一下，那相似度的量测，我们现在在讲 AI 的东西，人工智慧。那人工智慧事实上，深度学习里面大家都缺一块，叫做贝氏定理。
base theory。贝氏定理很重要，贝氏定理。我去微软面试的时候，微软面试的时候一天八个，一个小时一个主考官。那其中有一个是都不同领域，今天博士他需要不同领域都懂。那一个主考官 是 AI 的专家，他就第一个问题就问我说 ，AI 里面哪个定理，哪个 theory 是最重要的？就贝氏定理。那贝氏定理基本上就是。我举例哈，就给假设给定一张影像，就一个 window， 不是影像，一个 page。那假设这个 page 是100×100，就给一张 page。那这张 page 存在人脸 face 的几率，这 face 的几率是多少？这样子，我给你一张 page， 哎，不是影像，是一个 page。那这 page 里面 face detection 它存在人脸的几率多少？那这个的话，基本上是证明，这样等于我父母没写，证明什么？证明这样子，他数学式是这样写，这属于人工的，这个人工智慧的课，就这门课尽量把重要的东西结合跟你讲。那这个叫什么？这个叫 posterior probability。这个叫 prior probability， 那这个叫 likelihood。就这三个贝氏定理，像这里还有分母啊，这里如果等式到这里的分母，就让 normalism， 因为你是几率嘛，那几率的话。Normalize 才会介于零到一之间啊，介于零到一之间这样子。改革父母没写，自己 Google 一下就知道，因为上面这个比较重要。那什么叫 likelihood？ 这个怎么解释？这解释说我给你一张影像，假设100，我用例子来举例，100×100影像，是否存在人脸啊？给 given 一个东西是会的 ，is a face or not， 所以基本上几率的话，以这个来讲的话是这样子，我 face 加上 non face， 这个 non face， 那这样的话刚好一点点，几率一点点 ，posterior， 我给一张一个 page 一个影像。存在人脸的几率加上这张 page 里面不是人脸的几率加起来刚好一点点，或是瑕疵、非瑕疵、肺癌、非肺癌，啊，所以 GGO 那些会这样子是一点点。那现在。重点是 likelihood 是什么？ likelihood 是什么？上 likelihood 就是我们刚讲的，是 likelihood。likelihood 是一个相似度的原则，就刚才 similarity 的 measure。那很多人里面写，很多人把 posterior 当成这个。错，那很多人也没有考虑到这两个。就像我都问你一个问题：你现在 CNN 做出来的 CNN 做出来的 classification 的结果是这个，或是这个？你现在做 CNN 嘛，我做出来的结果好高兴哦，零到零一二三到九，
那你输入一出来相似度 0.8， 那这个结果是这个或是这个。你们读深度学习可能都没有在讲这个，但是人工智慧 AI 一定要讲这个。那 Deep Learning 只是 AI 里面的一部分，训练也是 AI 里面的一部分，所以你目前做出来的深度学习的结果是这个。所以有人大部分你们到这里就结束了，高兴结束了。那这个怎么解释？这个是给一张 page， 给一张小影像，看它是不是存在人脸，这才是真的。我们判断是判断这个。那这个怎么解释？这个解释是说，这两个影像相，这两张影像相不相似？说，这里给另一张不知道的东西，那这是你的 database 的人脸，这是你的 database face， 你 database 的人脸，那这是你目前给定的一个 page， 那这两个相似度是多少？这叫做 likelihood， 就是它的相似度。所以我目前做的深度学习的东西是讲这一块。那实际上厉不厉害是还有这一块，大家都忽略掉了。功力是在这里，所以我的功力跟很多人的功力不一样，是我知道这个。那这个是什么？就我目前做的深度学习做完到这里，结果出来哇，出来就答案了。但是在 AI 里面讲是说这样还不够，你要考虑这些东西。这叫 prior 就预先知道的，叫 priority。prior 很重要是什么？我举个例，因为这是辨识人脸嘛，政策人脸。假设我摄影机摆在这里，好，摆在这里。我是看这个门，那这个门的话，这是一张影像。那我摄影机摆的话，假如这个门在这里，这个门，然后这个走道，再跑墙壁嘛，门。什么叫 prior probability？就是说，你收集，假设我今天收集24小时收集的资料，我出现人头的位置在哪里的几率，所以我出现人头几率都在这里，我们人头都在这里。啊，可能有两个小孩子进来，人头小一点。万一有人爬了进来，啊，爬进来人头就小一点，对不对？那就这样走过去嘛。啊，舞台在这里，讲台在这边，所以大部分人都这样，人头都这样走过去。我把这个24小时的资料收集起来以后，啊，去看这张影像。假如这张影像是1000×1000好了，那每个位置在这24小时里面，假设24小时有10000张影像，在这10000张影像里面。人头出现在每个位置的几率是多少？这就是 prior probability， 跟你出现位置的几率有关。那 prior probability 的话，就是变成这个几率为什么叫 prior？ 就事先进去收集的。我事先我把这个摄影机装在这边做监控，做人脸侦测。我在侦测之前设定之前，我先收集24小时。去收集这些资料，人出现几率，就是发现人头都在这一部分。那我用Gaussian model 什么来画，就发现这里的，我 3D 的话，这里就变成这里Gaussian model 会变成，那Gaussian可能变成这样子，就这里偏一点。那当一个Gaussian，我讲昨天上课有讲，一个Gaussian不过就两个Gaussian嘛，这个Gaussian mixture Gaussian model， 这里第二个Gaussian。model 的，那这样会避免什么状况出现？
电视上那个新闻不是常常说阿飘，有一天摄影机看到这里的人头在这里，晚上出现一个人头在这里，那摄影那个又是你的监控系统，我受监控的嘛，监控系统在这边，阿飘出现在这楼上，半夜把你吵醒，有人在从上面出来了，你来看，哎呦，有一个阿飘在那边，吓到了。但是你如果有 prior 进来的话，那这一个不可能啊。这个几率，你要给他零，或是给他低一点，零就没有了，不要给他零啊，不要也给低。那变成你这里几率很大，因为你真的是阿飘嘛，所以他吓的。你这个几率很小，只有0.1，那两个乘起来，这个几率值就掉下去了，这样子。好，所以你的环，这是你的环境，你的环境上就是你的 prior priority， 这个大家都忽略掉。怎么加到深度学习里面去？有paper在讲这个。我现在忘记，但是有些paper已经在讲这个。少数，他会把这个环境加到你的电动你的结构里面去。可是你可能忽略，因为你们算才刚开始学习，你不知道这个paper。你看这paper好像看起来这方面就还好，没什么好重要。可是他上一个重点是他讲这一块。这才是真的结果。那你现在，我们现在看的电灯，你都把这个当成是一，就忽略掉，所以这个结果等于这个结果，就没有考虑到环境因素。所以在自驾车里面 ，Google 自驾车里面，它为什么越强？因为同学在里面，因为他们很重视这个，所以他为什么环境要一直跑？他越跑就越聪明。所以我刚刚讲的这是事先收集的情报，可是那时候是以前，现在不是，现在这里变成要这叫 online， 要 online 去 update 你的资料，那这资料变成是什么？变成是现在新的就是 cloud computing， 就我们这么多人，每个人都开车子，开出去以后，我们都把资料上传到云端去，你用 Google 导航。Google 导航怎么这么准啊？前面是塞车哎，它怎么那么及时？是不是每个人都要用 Google Map？ 不是，它是把过去可能假设了过去一个月星期一到星期日的资料都收集到云端去了，它会预测说这个时候，然后这种天气下什么时候这个路段。会出现什么状况？它是跟你显示，但是它同时又收集当场到底有没有用 map 上去，所以当场收集的可能是这一块，当场验证的是这一块，然后事先一个月前星期几的是收集这一块，这两个相乘以后出来的结果是你看目前看到 Google map 前面的路段的状况，所以大部分几率都很准。因为我试过，不相信为什么这么准？前面就是看起来黄色，然后变红色，所以我就故意有个太阳镜，那个忘记了哪个接对到，我就去试，就发现终于有错了，它上面显示黄色的，前面没有车子，所以被我猜中了，所以能破解它了，我很高兴自首一下这样子。可是啊，我也不知道对到错了，是我自己找出一个原理这样子。就每次上班都无聊，就到那个林森路那一边，林森路到那个东林路那一边，不相信机构。啊，有一天我们这边放假，就上次不是放假，星期五放假，我们没课啊，我就故意去开去，在那林森路跟东林路那边，显示赛车，前面都没有人。你那天我们特别放假，对，我这边我对的，这个，但我不知道对或错了。才觉得啊，所以 prior 很重要。prior 那这样我们做肺癌是没有，还有没有这一块没用进去，就是肺癌到底哪个 location 出现的几率会比较高，这种还没有做。所以讲就这个，大家让你知道一下，实际上这个很重要，那肺癌比较少。好，那回到 Likelihood 这边，
就像相似度的量测，基本上有三种方式。第一种方式是，就我们在做相似度量测的输入上有三种，一个是温度 texture 基本上就是会介质，我们常常讲的会介质，像的会介质 whatever。第二种是 shape， 我们这一章就是要讲 shape， 形状 shape。shape 的秩序 ，shape。下一章的第八章讲 shape， 那 shape 就跟 contour 有关，这些都是跟 detection tracking 的 definition 有关哦。你可以用 texture 来做 detection tracking 的 definition， 你可以用 shape contour 来做。那第三个是 color。是啊，168分。可现在 color 就跟 texture， 现在这个越来越普遍了，所以 color 慢慢跟 texture 就并在一起。不然以前大部分都会这样子，那 color 又是三个圈嘛，三个圈嘛来做。所以我们之前讲的都是讲那个 texture 的东西，那 texture 的东西就是我上次推导的。那我现在要讲是从。Sum square difference 是 sum 最大的，到 NCC， 不管这个或这个或下面这个比较的，不管是这个或这个，我们是刚刚从 sum of square difference 就是两个相减，对，然后 summation， 二通二分之一，这个式子。Summation sum of square difference， 上讲到这个，那这个式子，我们讲这是会那个相似度量测，我刚刚讲 similarity measure 就从这边开始，那这边开始的话，这个东西因为我们要变成几率上来，要变成几率，这出来值，这出来的 error 值。范围不一定嘛，最小是零嘛，那你怎么知道这两个相不相似？零最相似，那多少才算不相似？没办法做，那怎么办？怎么办？我们就用高虚码头，是吧？我们就刚讲那个高虚码头，这两个物体的相似度，我讲 likelihood。Fi 的相似度就等于高虚 model 根号二派标准差 exponential term 负二分之一标准差平方，就这个式子，把刚刚 SS 那个 sum square difference 放到左上角这里，右上角这里。所以它弄完了变成零到一，这就是在标准的 likelihood。我们原来的这个 term 是最小的等于零，几率最小的相似就等于零，最大是不知道多大。这样没办法给它一个临界值说，低于这个临界值就不是不相似嘛，高于某个临界值就相似，没办法。那只要用高虚 model 来 model 它，那这样的话，这个值就介于零到一之间，那就可以定啊，0.5以上或者0.6以上，我就跟这两个相似，0.6以下就不相似，我就很好定了，定临界值。所以你目前做的那个深度学习，后面输出的是，它最后输出是个几率值。那这个几率值就可以定说，你总是出来都有几率值，不是说求最高的就是，不是你要认识零到九，你都输入一个 A B C D， 它还是出来一个几率值，
对，它就是不是零到九，所以它可能几率值就变成零点四，最大零点四。可零点四是不是零到九？不是，所以你还是要给它零减四，像是这样。所以我们从这里，就刚刚讲 some square difference， 那你首先做个 normalization term 嘛。所以刚刚讲过，这个 term 是做这个的 normalization。那像这个 turn 这样写，像不完整，完整它是要改成，我们通常是把它当成是同一张影像，不完完整应该是这样子，这样才是完整的，因为一个是影像的 standard， 一个是人脸的 standard， 基本上这样才是完整的，但是我们把它当成是同个环境同一张。我们的摄影机拍的时候，我把这个当成像跟你屁股放。啊，如果二 D， 这如果是多维度的话 ，vector 的话，那就是这就是一个平方，一个平方，多维度的话，这变成一个 covariance matrix。啊，这个高勋的 variance 和 standard deviation 就是在做 normalization 的正规化的。然后这个 turn 也是做 normalization， 这个 turn 是让 exponential turn 的结果变成介于零到一之间。这个 turn 是让这个单位这两张 i 跟 f 的单位变成同一个单位 univator， 所以这边是让两个不同的东西变成同一个单位是在这里。这边的正规化是让右边的几率变成零到一，所以。你会发现有些东西它不需要正规化，它就把这个 term 忽略掉了，它只用 exponential term 来表示，来处理。你看 deep learning 很多都是用 exponential term 来做，它没有用到这里，因为它不需要 normalize， 它是到最后才用 softmax 来做 normalize， 因为把所有 data 十个输出加起来当分母嘛，所以它就不用这个。就直接从这里做完了去。这样可以，所以这个是那完那个 sum square difference or mean square 这个的完了去。好，那我们再把它延伸到 NC， 我现在讲是课本里面的东西了，课本里面就在讲这个，帮你把它整理起来。那我们继续回到 SSV 嘛，所以上次讲到这两个箱，假设是，好，对不对？然后等于我推这个，它变成 i 平方加 f 平方，减掉两倍的 if， 那这个是求 minimize， 我们要 minimize 这个东西，我们希望这个越小，最佳越小越好，那越小越好。的话，这个要越小，因为这两个是正的，所以变成这个 turn 要越大越好，所以实际上就等于 maximize i 乘 f， 那就是你的那个 cross entropy 的东西。那我先讲一下 cross entropy， 为什么我们的 cross entropy loss function？是 y 都可以 y， 这是那个 ground truth 的估计值，为什么这样走到它是负的，为什么取负啊？因为我们这个这是几率值啊，我们说出来做出来值是零点多的，零点多，所以零点多。所以我们多一个负号是要把它变成正的，没什么了，负的变成正的，因为年年都是十的负一啊，年年一十的负一，那这个 log 十的去除掉变负一，把它变正的这样子，这只是负的是让它变正，那我们回到这里，好，
那刚刚说这个是 likelihood 的，那 likelihood 你要从几率时，我们用高虚 model 变成 exponential terms， 这个就变成高虚 model 变成介于零到一之间。这个怎么介于零到一之间？所以叫 normalized cross correlation， 这两个相乘叫 cross correlation。OK， 那我怎么把它变成也是几率零到一之间？那一样就是把父母这边变成，就刚刚讲的，它实际上是 I 平方，是这样做 I 平方 normalize， 这个值就会介于零到一之间，你要把两个单位不一样，这样平方成这样。那这样这个是就可以，那这边就是 NCC 的东西。那 NCC 如果要做更好的话，有时候是把它改成这样。那记得父母的特几乎都在做 normalization， 只看你怎么设计。因为到时候我们讲的 histogram 就它有不同设计的方式，那你可以把 RI 减 UI， 然后这里相乘 F 减 UA， 这比较完整，就是 mean standard deviation。所以 NCC 本身是一个高虚 model， 原来的值减掉 mean。时间加密，然后除以它的时间单位，那这个值就会介于零到一之间，越靠近一就越相似，越靠近零就越不相似，就是该配合。这比较标准，你知道吗？你达到就你的中心点跟我中心点不一样。那前面这个是假设两个是在同个斗面下面做，同个斗就同个。中心点在做，所以他把这个当成零，这个当成零。前面那个事实把这两个当成零，但是最比较robust 完美的事实，那是这个事实。所以叫 normalize cross correlation 这两个相乘。cross correlation normalize 这些信息，所以。你有两个方式，一个就是做 likelihood 的两个方式，一个就是 SST， 一个是 NCC， 这两个方式。那 NCC 结果比较好，但比较慢，为什么？为什么比较慢？因为它要相，它用相乘，它平方，只要相乘跟平方就比较慢，所以这个比较慢，大部分都不用。但实际上这个结果比较好。那这个结果只要相减就好了，所以这个大部分都用这个，那结果会比较 bias， 这慢很多。那我们后面会讲那个 histogram 也是用到这个 histogram， 就是把我们现在的 I domain、F domain 影像，这是这个 matrix 是指影像 domain， 那我们要把它转到另外 domain， 就是 histogram 的 domain。第七章就把这个假设都没有转到 histogram。 变成一个 X 轴的 Y 轴投影的，这我们下次再讲。这个有高虚 model， 这我后面再讲。这个也是可以 model 成高虚的。然后这个表面就是你们刚才说书包，这个表面就是上次我们讲的那个是 histogram 那个 correlation 那个表面。所以 histogram correlation 这个表面是一个统计的分布图表面，讲到一个统计分布图。下次会讲到这个。那这个表面你怎么去比它的相似度？下次要教了。
一样的东西。这个比相似度的 SD 跟 ACC 不只在原来的 picture domain， 我们还可以转到 histogram domain 来做。课本里面有跟你讲，它还是可以做相似度的量测。那我们今天讲到这里，虽然讲比较慢了，但是都算重要的东西。这个深度学习有这个深度学习有人用。